发现自己常用的药品居然都含有抗组织胺，从眼睛过敏的药到蚊虫叮咬的药，还有荨麻疹的药跟感冒用的药，甚至出国带的晕机药都含有抗组织胺。网络上说长期服用抗组织胺可能影响记忆力和专注力耶，真的是这样子吗？正确用药保平安，常备药品求心安。大家好，我是药师陈怡安。抗组织胺是过敏、荨麻疹、流鼻水常用的药物。要了解什么是抗组织胺，我们就要先来认识什么是组织胺。组织胺是一种身体会自行合成的物质，广泛的存在各个组织当中。组织胺就像是身体的保镖，当我们感受到外界的伤害，像是过敏源、感染或者是蚊虫叮咬等等，这个时候肥大细胞就会释放组织胺，使血管扩张，带来白血球，可以对抗细菌并且修复组织，同时也就会引起各种的过敏反应。组织胺的作用需要跟组织胺的受器结合，那我们的过敏反应主要是跟 H1 受器有关。这个 H1 受器呢，广泛的分布在身体的各个部位。当 H1 受器受到组织胺的刺激，就会引起各种的生理反应。如果作用在鼻黏膜，可能会引起鼻塞、流鼻水的状况；作用在肠道平滑肌，可能就会引起腹痛跟腹泻。那抗组织胺能够缓解各种的过敏反应，就是因为它阻止了 H1 受器跟组织胺的结合，也就避免了组织胺所引起的各种过敏反应。抗组织胺药物呢，有分成一二三代，它们有各自的适应症，也有不同的副作用，所以没有绝对的优劣之分。医师跟药师会根据病患自身的情况，帮忙选择最适合的药品。第一代的抗组织胺，它的脂溶性比较高，所以容易进入到中枢神经，也就会引起我们所熟知的想睡或是疲倦的问题。在改善过敏状况的同时，它可能也会刺激副交感神经，引起视力模糊、口干或者是排尿不顺等等的副作用，依照每个人体质而异。第二代的抗组织胺水溶性比较高，所以不容易进入到中枢神经，也就改善了想睡疲倦的问题，适合需要专注力的工作者。如果是有青光眼、射护腺肥大或者是尿道阻塞的患者，通常也会建议使用第二代的抗组织胺。第三代的抗组织胺保留了不易嗜睡的优点，药效也拉长，每日服用1到2次即可，提高了服药的便利性。这边怡安药师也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是怀孕或是正在哺乳的妇女，有青光眼、高血压或者是排尿困难、射护腺肥大的问题，或者是心肝肾功能不佳的患者，请记得要告诉医师或药师你个人的身体状况。如果说你的工作是需要专注力的，像是驾驶或是大型机具的操作者，不能够有嗜睡或是疲倦的副作用，可以先提出自身的需求，让专业的人员为你评估最适合的药物哦。我们常见的蚊虫叮咬、过敏、湿疹、荨麻疹等等的外用止痒药，大部分都含有抗组织胺。如果范围只有局部或是症状较轻微，通常就会建议可以使用外用的药品，减少全身性的药品吸收以及副作用。像是第一代的抗组织胺改变海抓命，它在口服的时候容易有嗜睡的副作用，外用的话则会减少很多。实际的状况还是要依照医师跟药师的评估而定。药局可以买得到抗组织胺，经由药师的指示就可以取得。有部分呢是处方药，需要医师的处方签，再到药局调剂。一些常见的药物，像是鼻炎的药，可能就含有抗组织胺。购买前记得要先咨询医师或是药师，指示用药要在医师跟药师的指导下使用。那处方药、指示药、成药，它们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异呢？欢迎收看麦德森事务所的另一支影片，全台语发音、中文字幕，让阿伯阿姆、年轻的弟弟妹妹都可以看得懂哦。抗组织胺可能会跟药物产生交互作用，如果你有正在使用的药物，请记得告诉医师或药师。饮食的方面也要特别注意，不能够搭配酒类、葡萄柚汁或是果汁一起使用，以免影响抗组织胺的药效以及副作用。如果你有吃到这类的食物，建议大家要间隔1到2小时再服药。最后再提醒大家，抗组织胺药物可能在吸收或是代谢的过程中会分泌到乳汁里面，所以如果你是怀孕或者是正
正在哺乳的妇女，请务必要告诉医师以及药师。听完安安介绍抗组织胺，你是不是对抗组织胺药物又有更多的认识了呢？抗组织胺的药物虽然会有轻微的副作用，但是专业医师在开立药品时都会评估病患的状况，并且药物也会被身体代谢。只要遵照医嘱使用，抗组织胺并不会造成身体的危害，也不会有网络上谣传记忆力衰退的问题，所以不用过于担心。但是要记得主动告知医生跟药师你的个人病史以及特殊需求，才可以确保用药安全哦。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好，偷看一下。嗯，下去。再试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按个喜欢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